preview.我室友的电动牙刷。我的电动牙刷。来，给大家来一段。一双鸳鸯戏水在那凡世间。不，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个。せーの、でもそんなんじゃダメ。もうそんなんじゃほな。心は進化するよもっともっと。对我说，千万不要看上我，因为家里有老婆，老婆多了养不活。长路漫漫任我闯，带一身胆色和热肠，造我自我真情，听不出便是假象，冲入命运熊熊火。妈，为什么我拿了驾照一年了，跟你出去你还要亲自开车啊？是爱吗？是责任吗？是恐惧。老哥开黑马，我牙锁贼溜。看看爸爸妈妈爷爷奶奶，再看看我。生命是多么的辉煌，生命是如此的精彩。
只有我守着安静的沙漠，等待着花开。呜，只有我跟着别人的快乐。姓名冯宝宝，性别你看不出来是不是？年龄不知道。爱好磨刀。优点活得久。缺点活得太久。爱吃的食物不挑食，基本上啥菜都吃。擅长的功夫阿维十八式，全活不打折。